下面一个舒适护理的方法是不呛不咳的细心喂食。你说喂食、喂饭啊，喂吃东西啊，这还要学吗？谁都会喂啊。好，我跟你们讲一个真实故事，是我一个很亲的亲人，老太太失智，然后又有别的疾病，自己没有办法吃。老先生非常爱护她，老先生给老太太喂饭、喂水、喂饭，结果呛到了，变成吸入性肺炎，然后送到医院住 ICU， 住重症监护室，然后2个礼拜以后死亡。这个老先生有非常深重的哀伤，他讲到老太太就是说，他是我杀的，是我杀的，是我害死他的，我害了他得了吸入性肺炎，就这样死掉。本来他现在失智，他可能还可以活好几年，就是被我害死的一条命。就是喂食喂不好，就是一条命。这是我很亲的一个亲人真正发生的状况。所以不要小看不呛不咳的喂食方法，学起来很容易，可是很多人就是不肯学或者不做，结果呢，很多的病人即使不是一条命，没有因此而死亡，可是呢，得到吸入性肺炎，也是折腾很久，甚至要插管、要开动、要气管切开啊，要装人工呼吸器啊，等等。好，所以下面请大家仔细观赏不呛不咳的喂食方法。谢谢各位。哇，这辈子要风得风，要雨得雨。我现在每天的生活都是吃药、睡觉，连喝个水也有困难。我就像这些鱼一样，被困在这里。舌头好干啊，给我喝水。好，我等一下问护理师。他说他口很渴，然后之前喝水都很容易呛到，我实在不知道要喂他还是不要。好，所以就是陈大哥跟陈太太，你们现在比较困扰的就是喝水会呛，对不对？陈太太，其实我们是有方法可以预防呢，先生他喝水好不会呛到。那等一下呢，我就来跟你讲说，到底我们要怎么做，让先生呢之后喝水都不会再呛到，也不会说很怕喝水，然后又呛到啊，咳得很不舒服。那陈大哥，因为你现在这个姿势是躺着，那躺着喝水其实是最容易呛到的，因为你头其实是有点抬起来嘛，那这时候气管它是打开的，水就更容易跑到气管里面。所以我们现在我先让你身体先坐起来那陈大哥，我现在先把你的膝盖下面先放个枕头脚先抬起来。好，来，好，那我们现在床头就要先摇高。好，会觉得不舒服吗？我们刚刚讲就是身体的姿势啊非常重要，那就是一定是要坐起来，然后背挺直。这是我们说，只要记得就是身体的姿势要有2个90度。那这是第一个90度，就是第一个90度就是身体要坐起来，背挺直。那因为我们现在是有用这个电动床嘛，如果回家以后没有电动床啊，那其实你就是在先生的背后放一些枕头去支撑，让他的身体是坐起来的，维持90度。那这有2个目的。
第一个的话呢，就是什么？做起来之后，其实我们有一个地心的一个重力嘛，那这样子在吃东西的时候，其实食物就比较容易的滑进去到我们的胃里面，就不会卡住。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其实这样的姿势还有一个目的，就是头不会上扬。因为你头一仰着的时候，其实我们的气管是打开的，那这样子其实食物就很容易就迷入到气管了，那就造成呛咳了。那第二个90度呢，就是要麻烦陈大哥，你现在头看向我这边，因为等一下我是要喂陈大哥喝水嘛，所以呢他的头要侧过来，这第二个90度。对，那如果他没有办法去维持这样的一个90度，我们是可以用这个小枕头去垫在，来，陈大哥，我们这个垫在你的脖子后面这边然后头侧我这边，对，这样子去支撑，那让他这个是第二个身体的姿势，第二个90度。那因为陈大哥他现在这个枕头是可以的，所以我先把这个拿掉，你说第二个90度是要头侧边，头转这么过来哦，这样子好像感觉转的这么大一个角度，好像很不舒服了，会不会？对，其实看起来很不错，可是这个姿势非常重要哦，因为呢，我们人的气管啊是在前面，然后食道在后面，食道跟气管的开口是在一起的。那当我们头侧边的时候，可以让气管稍微的打弯。那打弯之后呢，我们在喝水的时候、吃东西的时候，水啊、食物不会很快的就迷入到气管，造成呛咳。对，所以这个的话是身体的姿势要有2个90度。那因为水它是液体，在喝的时候是最容易呛到的，很快咕噜就跑到气管了嘛，就呛咳了。所以我们有一些法宝是可以来，就是让水不要跑得这么快，好不小心就跑到气管里面。那接下来我要跟陈太太你讲说，我们怎么样来去把水变得稠一点。那因为喝水啊，这些汤汤水水都是最容易呛到的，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些水里面加增稠剂，让水可以变稠。在喝的时候啊，可以减少水流动的速度，就可以避免水很快的跑到气管，造成呛咳。那要加多少增稠剂？原则上适量就好，因为加太少、太稀了没有效果。不然我们来试试看。我先在这个开水里面先加少少的增稠剂。像我们刚刚只有加了半匙，所以其实现在看起来水还是非常的稀，这样子其实达不到效果。这样的浓稠度的话，这样子就可以了。那陈大哥，我们来试喝看看。那我都用吸管喝的，平常，那这样子也可以用吗？吸管的话比较不容易控制吸进去的量，这样反而会增加呛咳的风险。我们现在要改用汤匙，会比较安全一点。但是汤匙的部分，像这个汤匙，它虽然比较浅，其实是这个大小不适合陈大哥的嘴巴的大小，或者是这种汤匙比较深都不适合。要选择呢比较浅的汤匙，然后呢比较适合你嘴巴大小的汤匙，这样的汤匙是比较适合。那陈大哥，我们来试喝看看。好。那因为啊，在喂食的时候站着喂，其实是很容易因为我们站着喂，很容易让先生又抬头去接那个食物，也是会增加呛咳的风险。最好的话是坐下来喂。那坐下来呢，也不要面对面喂，因为一旦面对面喂的时候，我们也不容易去控制那个汤匙放进去嘴巴的深度。陈大哥，那要麻烦你头转向我这边，
陈太太要记得哦，身体要有2个90度。那除了背挺直，这是第一个90度。现在呢，头侧边是第2个90度。陈大哥，我们来喝喝看。好，我们来在喂的时候啊，汤匙是从先生的嘴巴的下方往先生的口中送。因为你看，当我汤匙是从先生的嘴巴上面，他就抬头了。一抬头呢，气管就打开。那这样子在喝水啊、吃东西的时候，很容易就又跑到气管，就又呛咳了。所以一定是从嘴巴的下方往口里面送。另外，在喝的时候啊，在喂的时候要注意看先生的喉咙这边有没有吞下去，有没有上身吞下去的动作。这样子有吞下去之后，再喂下一口。陈太太，如果之后先生还是有持续吞咽困难、呛咳的情形，还是要跟医疗人员反映。那必要的时候还是要召会相关的专家，像是语言治疗师啊、复健科医师来去做进一步的评估跟治疗。好。不要再找那一些三姑六婆来看我的丑态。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知道，包着尿布有尊严吗？哎呀，不要想太多了，就好好活在当下吧。活在当下？什么叫活在当下？我简直被困在当下。陈大哥，你会觉得说自己身体不如以前了，那被困在这里动弹不得，那要不要试试看活在未来？什么是活在未来啊？要怎么活在未来？活在未来，就是因为我们觉得现在自己太苦了，走不下去了，动弹不得。那我们从未来的自己，1个月、2个月以后的自己，再看看现在的你，那你会怎么想？我心中对家人的爱与感谢，没有好好的说出来。如果可以的话，陈大哥，你会想怎么表达？我应该勇敢的把它说出口。以上的整套舒适护理的技能示范都是我们成大医院的安宁疗护的团队，我们的护理同仁，他们孜孜酷酷、勤勤恳恳，每天在临床上照顾病人和照顾家属，非常的辛苦。那我很大的安慰就是他们下一代已经上来了。然后呢，把这一套从英国带回来的舒适护理，能够在台湾能够传承下去。我个人呢，2006年诊断癌症，2019年癌症复发转移到全身的骨头跟淋巴所以我也有生命的急迫感，就是英国这么好的一些照顾病人的方法，为什么在台湾没有办法把它传播呢？那么这几十年来，我在照顾末期的病人和他的家属，有很深的一个体会，就是100倍的赏报。赏报什么呢？赏报的不是多一个地盘，多一份名誉，或者是多一份成就。100倍赏报的是多一份汗水，多一层泪水，多一层的疲惫。因为很累啊，要每天从早到晚的照顾病人，那是非常的辛苦的。那可是得到的是多一层智慧，多一层的生命的丰盈。当我们把病人照顾好了，
病人从抽痰这么痛苦，全身痉挛，到现在轻轻松松的就把痰咳出来了，那种喜乐，那种快乐是无与伦比的，并不一定要病人谢谢你，病人可能根本也不能讲话了，可是呢，我们自己觉得我的生命好丰富，这个就是100倍的赏报。希望大家仔细的去观看我们整套的舒适护理的示范，谢谢各位。